慧茹真的好美哦。我们再一次掌声谢谢潘慧茹。潘慧茹，这个我好像是我本人是第一次看到你穿白纱，电视剧里的我不算。对，婚纱秀算是第一次。这个听说拍戏的过程当中让你有想婚跟想有小孩的心情油然而生吗？是的，是的，我想应该是想婚跟有小孩这件事情已经想很久了。真的假的？其实我跟慧茹认识超久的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，我们算是看着彼此长大。你看着我长大吧。哦，这样子吗？看着你长大。没有，你是看着我慢慢的成熟。我才是讲变老，被你中了你的计。那其实我跟慧茹认识应该快要20年。应该有，而且我看她从小女生就是非常可爱啊，活蹦乱跳啊。我永远记得你当时小时候跟我说，哦，我长大要嫁给刘德华，是不是有这回事？要不是因为她已经有老婆小孩，我现在还是想要。所以你的这个择偶条件还是以 Andy Lau 刘德华为范本？好像标准有点太高了。怎么会呢？就是这么完美的男生，我觉得好像有点难。这么完美的男生才可以配上这么完美的潘慧茹。好了，我现在其实没有那么在乎外表，我比较在乎就是那颗心。哦，所以是要有真心诚意。对 对, 对。所以在这边呼吁所有现场的男性朋友，如果有那一颗真心，每个人都有机会可能成为潘慧茹心中那个刘德华，对不对？那今天穿上这身礼服呢，感觉怎么样？其实我还蛮紧张的，因为其实这件礼服呢，就是它是百万礼服，没错。而且呢，这件礼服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挑人穿的。我等一下昏倒了，要救我！因为大家可以看到所有的，就是我们的腰线，我们的这个马甲线，还有胸线，对，事业线，你用麦克风挡住，就太没有职业道德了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很棒很棒，没错。那当然，今天潘慧茹呢，因为她是应我们法提新丝路之邀来到我们的这个精品婚纱大展哦，也希望呢所有呢想要跟慧茹一样有这样完美的这个婚纱的朋友呢，待会呢在今天的时间，包括呢我们从今天到29号，在我们这个世贸三馆法提新丝路明川老师都会在现场为大家做服务。